假期结束，90后东台小夫妻大宇开车回南京打工，居然用了这么久。我们是在南京打工的东台小夫妻，今天是五一假期的最后一天，感觉才刚回来，却又要返宁打工了。快乐的时光总是短暂的，每次回东台后都不想回南京。但是打工人身不由己，我们依然像往常一样，带着一后备箱家人沉甸甸的爱，踏上了返宁打工之路。我们大概是2点半加满油出发，本来导航上显示要4个多小时才能到南京，可能因为今天下大雨，高速上有多处发生交通事故。后来老公选择避开拥堵路段，可仍然花了4个小时才到了南京。这应该是我回南京最堵的一次了吧。不管怎样，收拾好心情，明天继续努力打工吧。